嗨，大家好，我是探评书。今天是2025年8月10号，这一期咱们继续聊聊恒大清盘，聊聊中国的房地产。最近这个北京放开五环外住房限购，也就是北京楼市新政8月9号正式实施。那么我看今天很多媒体就在报道了什么看房量大涨，什么中介忙的又是饭吃不上呢，中介接电话接到晚上12点呢，各种报道我记得去年9月份楼市新政的时候也一样，媒体天天长篇累赘的就报道这个中介如何的忙，电话都打爆了，然后这个腿都跑细了，每天带人去看房。看房量增长了几倍，对吧？然后成交量涨了多少？这一套现在又来了。遗憾的是要不了多长时间又得救市。每一次救市之后每一次出台新政，总有人在那鼓掌叫好。只要自己不尴尬，尴尬的就是别人了。哪管他3-5个月以后还要出台政策，接着救市，接着吃药。每次吃完药之后就鼓掌，就是叫好部分楼盘到访量上涨20%到50%，新政实施首日，多个五环外新盘售楼处人流量明显增加。昌平区某新房项目周六上午到访量较上周同期增长50%到60%，销售人员需临时从其他项目调人支援。你看看老一套又来了上一周有4个人看，这一周6个人看，所以就增长了50%这个喉舌媒体还有中介虽然在这儿疯狂鼓掌，但是外媒这个联合早报还是道出了其中的苦水这个联合早报今天刊登一篇文章，叫中国楼市阴霾不散，上下游苦撑盼蓝天。你看这个就跟这个媒体对北京楼市的报道就已经有点这个不和谐了，格格不入这个文章说中国房地产的低迷正持续向产业链深处传导，有人裁员，有人破产，有人甚至走到了绝境这个就是前不久连续对吧，有卖电梯的、生产电梯的跳楼，搞装修的跳楼，还有开发商跳楼，走到绝境。但一切迹象都显示政策方向不会掉头，房地产不会再有第二春。这个恐怕也让那些房吹失望了。房吹手上拿着几套房，等着这个房价上涨好解套好实现财富自由哪知道自己成了那个高位接盘侠。多个行业收缩整合蜕变带来阵痛，但无可回避。2022年12月7号，我关停了公司直营的门店。对于公司最后一家店关门的时间，吴英杰脱口而出，没有一秒迟疑。他一边说一边翻动手机，记者很快就收到了几十张他曾经门店的照片。今年41岁的吴英杰20岁出头，便在广州和佛山一带承接家装涂料工程，做过单栋别墅涂装，也接过青岛万科城这类大型项目的涂装。2020年初，口罩初期风控让许多装修订单停摆。第一波疫情在2020年下半年得到控制，各地解封，经济活动快速恢复。吴英杰没想到公司订单突然翻了1倍，客户下单都特别果断，感觉是解封后报复性消费。而他现在回想那一段时间的繁荣，是行业陷入长期低迷前最后的回光返照。这个有点像那个电商直播带货那个憋单，对吧？他憋单憋到最后一下那单子就很多。实际上口罩期间就是憋单，各行各业都遭到了憋单，然后口罩一放开，出现了一个短暂的繁荣，回光返照，那都是憋单效果。宏观数据也反映了这波高潮。2020年广州出让146宗经营性用地，总价2465亿元人民币，成交金额和建筑面积均创下历史新高，室内房价突破每平米3万3，全国房地产投资首次超过14万亿。吴英杰说那时候大家还相信房价只会涨不会跌。毕竟2020年恒大还没有爆雷虽然网上传的比较多说但政策却已在降温。这年8月，中国央行、住建部和12家房企召开座谈会，划定了房企负债率的3条红线，拉开了行业去杠杆的序幕。接下来的2年间，恒大、碧桂园等龙头房企相继爆出财务危机，资金链断裂，导致大量项目无法按期交付。
复，装修需求也随之锐减。找吴英杰做展厅的地产商明显减少，原本准备豪装一番的别墅业主也开始犹豫是装修还是卖掉脱手。叠加疫情反扑，地方风控重启，吴英杰原本签好的订单也被迫推迟和取消。吴英杰说2022年是真正的转折点，我们的订单从每月50-60单掉到只有零头，很受伤。他大批量的裁员，100人团队留下不到10个人，广州17家店全部关闭，也包括自己最喜欢的在番禺的旗舰店。这是我花了150万精心装修的，关了心疼，可不关又是一笔房租成本。2022年是中国房地产投资高歌猛进20年后首次出现收缩的一年，房地产开发投资额在2021年达到14.7万亿元的历史峰值，随后连续下滑，2024年降至10.02万亿元，3年缩水超4万亿。因为2021年9月13号恒大爆雷了，从那个时候开始房地产无论是投资额还是房价还是成交量、成交额都掉头向下，不以人的意志为转移开始了漫长的下降的一个生涯，到现在还没有结束。这场房地产危机，外界往往聚焦在恒大、碧桂园等房企爆雷时刻，但对业内人士而言，压力仍在一圈一圈的向外传递。汇丰银行大中华区经济学家辛怡然说中国房地产行业近年来经历了漫长的低迷，至今尚未完全企稳。今年以来，房地产投资、房价和一手房销售等领域出现更深度的下跌，表现持续不及预期，这不可避免的会对相关行业产生更不利的影响。怎么不利的影响呢？去年2400多家建筑企业倒闭，过去半年逾100家装修公司破产。这个咱们的节目反复强调恒大爆雷已经4年了，恒大欠对吧负债是2万亿，碧桂园多少1点几万亿，就是爆雷房企加一起至少10万亿以上就是负债。那10万亿谁买单呢？总得有人买单呢。你看看第一圈买单的就是建筑企业、承建商对吧，还有装修公司。实际上这个建筑企业这个都已经倒过一批了，现在倒的是第2、第3批。我记得这个恒大一爆雷以后呢，南通这几个建筑公司南通的建筑好像是全国是最大的，是不是好几家纷纷倒闭吧，破产。说到这个房地产的产业链非常长也非常广，对吧？涉及的上下游行业非常多，所以作为龙头作为核心，房地产这个低迷必然会导致很多行业也一起陷入低迷从一块地到一栋建筑，再到居民一套新房，中间不是单个产业，而是一整套系统。系统中的关键环节有问题，上上下下关联方就会承压。今年4月，装修界的独角兽住房儿资金链断裂爆雷，上海总部因欠租人去楼空，800多个工地全面停工。7月，有近100家分店、24年历史的广州家装企业亮家居被曝资不抵债，年仅53岁的创始人曾玉洲坠楼身亡，公司在隔天宣布结业。行业媒体家居新方式统计，上半年超过100家家装企业破产清算，上100家的家装企业破产清算，那又涉及多少员工失业找不到工作。家居业也接连传出坏消息，中国最大家居卖场居然之家的董事长汪林鹏4月被留置调查，7月在家中不幸身故。另一巨头红星美凯龙创始人车建新5月被立案调查后，至今没有消息。家装家居业的含义连带影响了上游的建材、建筑。去年1至11月，约有2400多家建筑业破产重整。房地产行业系统的在过去30年承担了多重角色，是固定投资、居民投资的大头，也贡献了地方财政，带来居民财富效应。整个上下游产业链在高峰期对经济的贡献约30%，一旦收缩，对经济拖累会非常明显。从周期来说也许已经过了房地产对经济拖累最严重的时候，但上下游产业链的板块负面影响仍在扩散。这个说法还是有点乐观因为咱们现在叫软着陆所以你很难说最严重的时候已经过去了。这个就是下跌的末端那也是很惨烈的，它一定有一个加速的过程，对吧？一定有一个叫什么，大家叫恐慌式出货，对吧？恐慌式套现，恐慌式这个砸盘这么一个过程。那显然这个过程还没到来下跌一定会跌过头，不跌过头怎么可能止得住呢？对吧？这么跌没有个尽头的，所以最后末端一定会加速。文章说以广东为例，广州、佛山一带多年来受益于房地产扩张形成的产业集群，许多城市都有成熟的泛家居产业，如佛山
和东莞的家居、中山的灯具、潮州的陶瓷。过去2年却因楼市收缩，需求大减，拖慢整体经济增长。广东省去年国内生产总值 GDP 增速仅 3.2%， 连续第2年未实现目标。今年上半年增长 4.2%， 也低于 5% 的目标。业内人士认为，广东今年能否实现预期目标的关键在于楼市能否站稳。中国楼市尚未完成完全止跌企稳，系统性拖累的解决还需要时间。多年来在北京经营家装灯饰的孙浩，老家在广东中山他说指望不了发大财，但要活下去还是有办法。他说今年客户的装修预算普遍缩水，买了120平方米32天的房主，2年前预算至少50万，现在可能30万。消费者要求没降低，但更实际了，希望1块钱分成2半花。你看这个对家装行业打击有多大？首先一个，本来买房的人就少了，对吧？那装修的人更少，了，然后预算还减半，那你说这个对家装行业那叫双重打击啊！原本楼市这个红火的时候每个人装修预算是50万，假如10个人装修，那就有500万的这个蛋糕。那现在呢，只有5个人装修，而且每个人呢只变成30万的预算，对吧？有500万那个蛋糕就变成个150万的蛋糕。那你说这里面那么多家装企业，他能受得了吗？不仅要内卷，而且还要关门、裁员、降薪，那都不在话下。所以这个文章说内卷几乎避免不了。孙浩说需求就那么多，经销商怕顾客跑了，工厂怕经销商跑了，从出厂价就开始降。他强调都是主动的，不是被逼的，就是你不降价，客户不给你做，那不就卷了吗？卷价格还不算，服务上也要发力。孙浩说公司的客服、设计师基本上24小时待命，不敢迟付客户的信息，人人都谈论出海。孙浩也尝试拓展销售渠道，上个月已经和 TikTok 的泰国直播公司合作了2次，不过他发现外贸也卷，价格压得更狠，利润还不到 15%， 订单猛增，日子已结束。从业者说需习惯微利时代。说吴英杰的项目利润也压缩到了有史以来的最低。他说现在是微利时代，能赚一点是一点，像以前那种房价飙涨、订单猛增的日子过去了。说到关店，他还是难免心酸，但至少后来证明是及时止损了，心里好受多了。显然如果他不关，到现在他给你赔的更多，就这么简单。所以说早割肉早受益对吧？早点关早受益。很多人呢舍不得，总想撑到天亮，但是何时天亮谁也说不好，对吧？慢慢下跌过程呢，这是非常长而且非常痛苦的。所以这个楼市一暴雷的时候，当机立断就割肉，这是聪明人。恒大刚暴雷的时候，我是不是我记得第1期还是第2期我做节目就说了，一切跟房地产相关的行业都不要参与，对吧？中介你赶紧转行，你尤其是年轻人刚去加入中介这个行业的赶紧换行业找别的工作，对吧？你给房地产开发商你这个供应材料的，比如绿化、绿植，对吧？各种都不要做了，除非是现款现货。我记得当时做了节目之后，下面好多人留言说我不懂，我不知道这些人现在还在不在对吧？一个行业要完蛋了，你还扒在这个，就是一个船要沉了，你说我还扒在这船上面，我能爬到那个船杆上面去有什么用呢？那船要沉了。所以说不仅跟房地产直接相关的，还有房地产相关的，对吧？比如说股票，房企的股票坚决不碰，每一次反弹都是逃命的机会。甚至如果你的朋友、你的客户在给开发商供货，在跟开发商合作，你都要跟他划清界限，你小心被他带到沟里去。如果恒大暴雷以来还在跟开发商合作的这些人，4年来估计是不赚钱，而且这个应收账款是越滚越多自己垫的钱是越来越多。实际上明年基本上都会暴雷活不了。所以像吴英杰这种当机立断，一看不行了，他马上关店，那150万装修的旗舰店也关门。你看现在他回头看看，发现关对了，虽然难以接受，至少他止血了，没有再进一步的下滑，早日出了这个泥潭。这个吴英杰说他说自己还是对未来有信心。那很简单是因为他叫留住了青山他不怕没柴烧如果他现在是负债累累，对吧？债主跟着后面要钱，房子抵押出去了，他还能有什么信心他说现阶段只是练习归西大法，一边小规模接单维持生意，一边拿出部分积蓄到贵州老家投资民宿。说现在大家容易抑郁，
到山清水秀的地方去开心一点，这个又够呛了啊！这个属于刚出苦海呀，又入火坑了，投资民宿去了，这个不怕身上一点钱赔干净，那是不能罢休啊！投资民宿能赚钱吗？而且是惠州那地方，对吧？你投资民宿，你好歹得招几个员工吧？你这员工现在要上社保，等着吧，免不了也要关门，又是早关早收益啊！说孙浩也坚信消费者需求依然存在，只是发生了变化。他说啊，以前每家的客厅都要有一个大吊灯，水晶的、统一的、巴洛克风，那就是经济善行的美。说实话啊，我们家那客厅那个大吊灯啊，水晶大吊灯被我卸下来扔掉了，那不好打理。其实照明嘛啊，装修啊要用最简便的风格，便于打理。你看现在流行极简风，去掉多余装饰的吸顶灯才是销量最大的产品。返璞归真啊，实际上这个最实用。那些什么水晶灯啊、大吊灯啊，那个上面10几个灯泡的，多的有20多个灯泡的，那特别麻烦，你擦也擦吧，你不擦吧全是灰。孙浩觉得注重实用、科技感和性价比没什么不好，时代变了，人也要顺势而为。专家说啊，楼市难有第二春，决策者不会走回老路。当前房地产危机尚未出清，上下游影响扩散，关税战又步步紧逼，中国经济增长面临沉重挑战。呼吁大规模救市的声音一直不断。即便如此，政府依然没有祭出大规模的政策，而是采取降低房贷利率、推出白名单房企、保交楼等更具针对性的托底手段，来达到止跌企稳的目标。我在想啊，这个专家说政府依然没有祭出大规模的政策，什么叫大规模政策呢？对于房地产来说啊，你还有什么政策？除了北京、上海这2个地方另类啊，对吧？你说广州什么政策没出？你要再出大规模政策呢，无非就是给那个买房的补贴，或者是像那个有的专家说的，对吧？就买他100万套房，政府发债，这玩意行吗？能解决问题吗？所以说啊，很多专家还在幻想啊，也认为还有个什么政策，或者出台一个什么措施，楼市还能涨，就是他没有搞清楚楼市为什么现在在跌，是哪儿出了问题，或者说啊，这个楼市跌，对吧？你也可以认为它是回归本源，也就是说明过去涨得太过了，都脱离了经济基本面，泡沫太大，现在是去泡沫，对吧？现在这个过程是合理化的，就是回归合理的一个过程。你现在又让它是有泡沫是吗？出台一个什么政策，让它还能出现泡沫？所以咱们认为啊，就是不是政府不想，就不是不想出政策，而是不能，就它没有政策。所以说来说去啊，应该认识到房地产目前这个形势啊走势，它是不以人的意志为转移。现在所有的政策只是让它延缓，这个是我们恒大暴雷以来我一直在说的，所有的救市政策无非就是让它慢一点，对吧？不要脸着地啊，脸着地太难看了，对吧？所有的救市措施无非就是让它平滑一点啊，跌得慢一点，时间换空间。但是还有很多人对吧忽悠啊，说这个楼市还要再次腾飞啊，再次实现财富自由，这就叫路径依赖。短期内啊是不会的。这个受访学者认为，一切迹象表明，尽管难熬，政府不会再回到靠房地产驱动增长的老路上。这个说的也对啊，也就是过去死乞白赖的把这个房价给它摁下来了，那现在又要回去走老路是吗？英国伦敦政治经济学教授邓刚受访时说啊，中国的房地产作为一个曾经的经济发动机已经熄火了，不能再承担经济增长的引擎功能。邓刚指出啊，中国房地产库存严重过剩，在人口增长减缓、收入预期转弱的情况下，房地产库存可能10年甚至更长时间才能完全消化，最终库存都会变成负债而非资产。中国的决策者也清楚地看到了这一点，对吧？在人口下降的这面前啊，你一切这都是徒劳啊，对吧？人口现在是叫腰斩式的吧，就是快速下滑。这个上海的独立经济学者、摩根士丹利前亚太首席经济学家谢国忠受访时也研判，中国的房地产是不会有第二春的。他说，2013年中国就提出房子是用来住的，不是用来炒的，已经明确了房地产的定位。谢国忠指出啊，今年以来一些地方政府重新启动土地出让，是为了稳住购房者情绪，减少抛售压力，避免硬着陆。但这不意味着房地产政策转向，房地产正在变成一个普通的民生产业，这个方向不会变，也就是不会再鼓励你去炒房子了，甚至还有靠炒房子什么实现财务自由的，这个你就醒醒吧。这个
联合早报说啊，若出手救开发商，只会埋下更多雷。哎，这个观点跟咱们是一致的啊。你现在救开发商，实际上就是在延缓，把一个小雷慢慢的把它憋成一个大雷。当前啊，什么中国政治稳定啊，也更倾向做长期规划。在这个专家看来啊，房地产泡沫带来了巨大的不良资产债务，威胁金融体系。如果出手救开发商或搞大规模刺激，只会埋下更多的雷。一些人认为，政府仍然需要房地产蓬勃发展以支持土地财政。过去地方花了大笔钱去做基建工程，但当前中国的基建已经很完善，未来地方到底需要多少预算去发展，需要重新思考。中国经济未来不能靠单一行业当万能引擎，中国经济增长要换挡已是共识。过去几年，市场也频繁讨论谁能替代房地产。新能源汽车的崛起让汽车产业被寄予厚望，但与房地产相比啊，汽车难以复制房地产带来的财富效应。这个新加坡国立大学这个顾清扬认为啊，过去30年非常特殊，房地产带动了土地财政，提供了家庭投资方式，扩大了财富效应。从这个角度来说啊，现在没有单个产业能替代房地产。但他强调，中国经济新旧动能转换是新质生产力推动包括新能源汽车、晶片、人工智能等多个产业发展，逐步取代房地产过去承载投资功能与增长角色。他说啊，中国经济未来不会也不应该依靠单一行业充当万能引擎。伦敦政治经济学院的邓刚更进一步指出，中国经济换挡的真正问题在于，中国经济结构是外向型的，一旦外需下滑，无论是车、太阳能、船，都有可能陷入过剩困境。邓刚解释啊，中国制造业能力全球顶尖，但需要通过物美价廉来赢得市场，这种模式会迫使中国供应链不断压缩成本，企业盈利艰难，也没有居民财富效应。而且一旦国际市场受限，就难逃产能过剩困局。房子是不能出口的，建多了只能自己消化。汽车可以出口，可如果受到国际限制，一样就会出现过剩问题。邓刚说啊，中国能在科技上突破重围，也能吃苦创新，可一旦涉及到要出口才能盈利的经济增长模式，这个就要打个问号。他认为要解决这一问题，仍需充分释放国内市场的消费潜能，进行收入分配改革，为民生托底，让人们敢花钱，才能改变经济增长方式啊，这个专家说的还靠点谱啊。他说啊，中国经济增长和收入增长不匹配，拿掉房贷、教育、养老、医疗等兜底钱，老百姓可支配的收入并不多。说房子也好，车子也好，如果中国劳工可以争取更高工资，要求更多生活福利保障，收入整体提高，那就都不过剩了，因为建房子的人能买得起房子啊。这是新加坡联合早报啊一篇报道，中国楼市阴霾不散，上下游苦撑盼蓝天。我觉得这个啊，总比那些喉舌啊、中介啊一天到晚鼓掌叫好，对吧？说点实际情况，这也好得多啊。但是啊，我们也要知道啊，中国的房地产它也是结构性的问题。结构性问题什么意思？比如说从城市来说啊，这个1线城市要好一些，对吧？2线城市就很危险了，3、4线城市基本上就没救了，就这么一个情况。同样都是1线城市，那对吧？你北京还分5环外、5环内呢，5环内它又分什么这个东城、西城、朝阳、海淀，对吧？都不一样，还分一个南城。南城你就是在5环，你就是4环，你也不咋地。所以说啊，这个就是同一个城市，对吧？它也分地方，就是你不能一概而论。你说这个地方房子就不行啊，就是要暴跌，这个也不切实际，对吧？总体上它肯定是房价比我们的收入要高，脱离了我们的收入水平，所以它就得自由落体，就得回归嘛。但是你不能否认某些地方的房价说不定还要涨，就是某些地区、某些地段。你比如说吧，以白菜价、以低房价而这个走红的鹤岗，人家也有豪宅啊。我在以前节目也说过了啊，这鹤岗照样有豪宅，它有2万、3万一套的房子，人家也有豪宅。今天这个媒体报道啊，8月10号，这个曾以白菜价房源爆火的鹤岗边境小城，在产业转型与生态价值叠加效应下，正在打破楼市低价标签，新建了多个高端智能社区。近日，位于鹤岗向阳区的一个新楼盘开售，引发关注，吸引了不少外地游客下单。该售楼中心介绍，小区定位是高档住宅，以小高层和小洋房为主，带有下沉式露台，物业费2块3毛5，一个产权
车位售价20万。你看一个车位就能在鹤岗别的地方买10套房，按单价5500计算，一套176平米的3室1厅，售价97万元。鹤岗住建局相关负责人介绍，鹤岗新建商品房均价5年间从3046元稳步攀升至3860元。2019年到2024年，鹤岗市二手房成交量新增1万套，外地人购房规模显著扩大。就是那个房子都卖不掉的，对吧？2万一套的鹤岗，它也有的新房卖100万的，谁在买呢？所以说啊，这个具体情况具体分析，你不能太极端了。当然了，你也不能否认啊，鹤岗这个卖100万的房子恐怕少。上海有卖5000万一套的房子，日光。如果你的预算是100万买房，那你可选的地方就很多啊，对吧？你不一定要选择鹤岗，那个地方差不多1年有半年是冬天吧。总之啊，100万的买房预算，你可选择余地那就多了。好，这期节目啊，我们就聊到这里，感谢大家收看。如果喜欢我的节目，欢迎订阅转发，也可以在下方留言评论，谢谢大家。